走，我们去给你摘莲蓬，好吧？走，我带爷爷池塘去看一下有没有莲蓬吃。吃莲蓬了。平时没大面积种嘛，找还是能找的两个。嗯，那个就可以，莲蓬只要挖了头的可以。哦，只要低下头就可以吃了，是吧？对呀。好。现在没有大面积收。小八妹想吃打几个应该是打得到的。不怕不怕。不怕，不怕，傻瓜。我们现在就去找莲蓬啊。哟，前面那个弯头的就应该可以。啊，这个还不行。冒熟了是吧？你这太小了。那个可以。莲蓬现在。那个可以。是啊。那个比较卡着你。来，哦，这个只有几颗熟了，可以吃了。拿过给你吃哈。可以，还有蛮饱满的。痒痒老没老？没了。这莲蓬刚出来，嫩得很。行了。外面胆子太小了，外面坐船也是怕。这有什么好怕的嘞？坐船多舒服嘞，是不是？等就妈妈摘朵荷花给你，好吧？要不要荷花？荷花和荷叶还可以做帽子哦，做那种格格的帽子。妈妈尝一个好不好？好甜。新鲜的莲蓬就是好吃。这么快啊？那我多打几个，走。好吃老，这么快吃完了。这个沿边打几个。森林荷花的感觉。好多都没熟。你看见没有？水蜜蜂他们已经开始打莲蓬了。嗯。这已经都摘过了，看见没有？我每天采的量不多而已。咱们坐船舒不舒服啊？旁边踏水。那九就在上面呢，那这个叫。九九就爱坐船，九九那非要玩水呀，他手要扒到船边玩水。好，后背，你后背。看没看见呢？哦。对。我摘到了。好，吃吧。举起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这个莲蓬好大。啊，爸爸再给你找啊，来你坐下来吃吧。莲蓬也蛮多，这还没熟。可能等个几天吧。莲蓬长起来快得很。这个是的，哎，这个都老了，看到吗？哎，我来摘。这样拿着看一下，看老没老，应该没老。现在的莲蓬都不会老。这个有点老，这个嫩一点。走吧，我们再往前面走一走。爸爸划船划得快不快？快。那个没熟啊！你看那盘子小的那都没熟，很小的那种绝对没熟，还没长开，还没长大。我这中间两个都熟了。算了嘛，就吃2个就可以了。八妹，你的莲蓬吃完了吧？吃完了。坐在西瓜上，好吧？不要，要把西瓜做破了。不会，西瓜是你的小板凳。好，做好了没有？真的别把西瓜做破了哈。一坐上面，我爸爸坐上面都坐不动。别把爸爸看。